就在此时此刻，如果你打开任何一个财经新闻网站，或者刷一下社交媒体，你绝对会被同一个铺天盖地的消息淹没，那就是马斯克的太空探索技术公司即将在今年6月或7月进行史诗级的首次公开募股。所有的媒体，所有的所谓投资导师都在声嘶力竭地告诉你，这是本世纪最大的一次财富跨越机会。他们甚至拿出了极其诱人的数据，说这次发行有高达 30% 的份额会史无前例地向散户开放。他们告诉你，通过像罗宾汉这样的交易平台，你这辈子第一次可以和华尔街的大佬们站在同一条起跑线上，在上市第一天就能买入这家即将改变人类历史的伟大公司。今天我必须极其残忍地立刻戳破这个精心包装的财富错觉。我要直白地告诉你，这所谓的 30% 的散户配额根本不是什么赐给普通人的财富入场券，而是一场由华尔街顶级财阀精心设计请君入瓮的流动性收割场。当一家非上市公司的估值被疯狂推高到 1.75 万亿美元甚至2万亿美元，当所有的早期风投、私募机构和内部人士已经赚得盆满钵满，急需一个超级接盘侠来变现的时候，他们才会突然变得如此慷慨，把原本极其稀缺的筹码敞开供应给普通人。千万不要搞错了，在资本市场的食物链里，当大玩家主动把肉端到你面前时，那意味着你就是这顿饭的买单者。在这个 1.75 万亿美元的惊天估值背后，隐藏着一条极其隐蔽、极其冷血的资本抽水管道。如果你只盯着那个自带神秘光环的马斯克，只想着在上市当天去抢夺那几个极度溢价的代码，你最终的结局注定是成为这批超级富豪套现离场时的流动性垫背。我们先把时间线拉回过去这2年，仔细看看这场堪称人类金融史上最疯狂的估值跃升是如何一步步被推演出来的。在2024年的年中，这家太空公司的估值仅仅只有2100亿美元，这在当时已经是一个天文数字了。但是到了2025年的2月，估值变成了3500亿美元。紧接着，最疯狂的一幕发生在2025年的12月，通过一场极其私密的内部股票要约收购，它的估值瞬间被强行拉升到了8000亿美元。而现在，仅仅过了不到半年时间，当他们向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秘密提交上市文件时，华尔街的投行们直接喊出了突破 1.75 万亿美元，甚至冲击2万亿美元的惊天目标。你真的觉得一家公司的内在核心价值可以在不到2年的时间里，在没有发生根本性技术基因突变的情况下暴涨将近10倍吗？我们必须要看透这背后的操盘逻辑。为了支撑这个2万亿美元的神话，资本市场祭出了2件终极武器。第一件是星链计划在去年实现了大约155亿美元的惊人营收，并且产生了近80亿美元的利润，这让华尔街终于有了一个可以说服大众的现金流故事。但单靠星链还不足以支撑2万亿美元的泡沫，于是他们抛出了第二件更具杀伤力的武器，那就是人工智能的强行绑定。你可能已经注意到了最近几个月极其诡异的资本动向。马斯克将他旗下估值2500亿美元的人工智能初创公司与太空业务进行了深度的战略捆绑与合并，这绝不仅仅是2个公司业务的协同，这是极其高明的市值管理阳谋。华尔街太清楚了，单纯的火箭发射，哪怕把成本降到1000万美元以下，那也是传统的制造业和物流业，利润天花板是肉眼可见的。但是如果加上了人工智能，如果讲出一个要在太空中建立星际数据中心，利用太空的绝对低温来解决人工智能算力散热难题的宏大故事，这个估值就可以瞬间突破天际。他们把目前市场上最容易让人产生财富幻觉的2个词，太空和人工智能，强行嫁接在一起，为的就是在今年夏天制造一场彻底摧毁散户理智的狂热。接下来才是最可怕的地方。根据最近曝光的内部消息，以高盛、摩根士丹利、美国银行、花旗和摩根大通为首的5大承销商正在密谋干一件极其反常的事情。在传统的企业上市流程中，内部人士和早期投资者都会被要求执行一个长达半年甚至更久的锁定期，在这个期间内，他们绝对不允许抛售股票。这是为了保护新进场的普通投资者，防止股价在上市初期发生雪崩。但是面对这次高达750亿美元的破纪录融资规模，这些华尔街的顶级庄家们竟然在试图通过极其复杂的金融衍生品工具提前绕开传统的锁定期限制。你听明白这其中的潜台词了吗？他们极其笃定，上市首日散户的狂热情绪会把股价推向一个他们自己都不敢相信的极值，所以他们连1天都不愿意多等。他们要在这个史诗级的泡沫破灭之前，
把手里那些成本可能只有几美元甚至几美分的筹码，以几百美元的天价全部倾泻到那些排着队拿着毕生积蓄冲进来的普通人头上。不要天真的以为这次会有什么不同，金融市场的历史就是一部不断重复的受害者名册。回想一下2021年那些顶着光环上市的电动车新势力，或者当时那个号称要颠覆传统金融的加密货币交易所，当时的市场情绪和今天简直如出一辙。所有的媒体都在为你描绘一个永远向上的乌托邦，所有的散户都在因为害怕错过而彻夜难眠。结果呢？那些在上市第一天冲进去的普通人，在接下来的半年里迎来了 70% 甚至 80% 的暴跌，至今还在深渊里苦苦挣扎。当媒体告诉你这是一家百年不遇的伟大企业时，他们并没有撒谎。这家太空公司确实伟大，但一家伟大的公司和一只值得买入的好股票完全是两码事。当估值已经透支了未来50年的完美预期时，任何一丝微小的失误，任何一次火箭发射的推迟，都会引发估值的戴维斯双杀。既然直接买入上市公司的股票是一场风险极高的高空走钢丝，那么作为聪明的投资者，我们难道就要眼睁睁地看着这场资本盛宴从眼前溜走吗？绝对不是。真正的顶级猎手从来不去拥挤的角斗场里和几百万人抢夺那块高溢价的肥肉。我们要做的是去追踪这笔高达750亿美元的巨额融资到底会流向哪里，这才是这场史诗级上市背后真正的反共识寻宝游戏。让我们把视角拉高，俯瞰整个宏观资金的流向。这次上市预计募集的750亿美元现金绝对不可能一直躺在银行账户里吃利息，这笔钱有着极其明确的去向，那就是庞大的资本开支。不管那个所谓的星际数据中心能不能建成，不管下一代星舰还要炸毁多少次才能彻底成熟，为了维持这个2万亿美元的超级故事，这家公司必须向其背后的整条供应链疯狂地下订单。在这个过程中，谁在亏钱？是那些在高位接盘的狂热散户。谁在台前赚吆喝？是马斯克和那些华尔街的承销巨头，但究竟是谁在背后闷声发大财？是那些为这家公司提供最核心零部件、提供算力基础、提供通信模块的卖铲子的人。首先，我们绝对不能忽视的就是英伟达。你以为这家芯片巨头只是一家地球上的人工智能公司吗？大错特错。当马斯克的太空业务和人工智能业务深度合并之后，要在太空中实现低延迟的复杂数据处理，要让成千上万颗星链卫星具备自主的轨道躲避和协同组网能力，这背后需要极其恐怖的边缘计算算力支持。那750亿美元的融资款中，将会有惊人的比例直接转化为对顶级人工智能芯片的采购订单。无论太空公司的股价上市后是涨是跌，只要它还在发射卫星，只要它还在推进星际网络，英伟达的芯片就是它绝对无法绕开的硬成本，这是极其确定的一笔套利。其次，我们要把目光投向那些极度敏锐、已经提前开始抢跑的太空主题交易所交易基金。在这个领域，有2个极其重要的风向标，一个是代号为不明飞行物英文缩写的那个太空主题基金。如果你仔细观察它的近期走势，你会发现极其反常的现象。在整个大盘还在震荡的时候，这个基金在今年前几个月已经悄无声息地走出了极其凌厉的上涨曲线，累计涨幅远远跑赢了标普500指数。为什么？因为华尔街的聪明钱太清楚了，散户买不到那家未上市的太空巨头，就会把海量的资金倾泻到这些相关的替代品上。这个基金里装满了大量的卫星通信供应商、宇航级材料制造商和地面接收站设备提供商。当那家未上市巨头拿到750亿美元开始疯狂扫货的时候，这些供应链上的中小企业将迎来业绩的核弹级爆发。另一个必须高度警惕的信号来自于木头姐管理的那个代号为 ARK-X 的太空探索基金。如果你是一个善于挖掘细节的人，你一定会发现一个极其隐秘但意义深远的动作。在去年年底，木头姐悄悄地把这个基金的名字改成了太空与国防创新基金。请仔细品味国防这2个字，这绝对不是随意的更名，这是对未来5年全球宏观格局最冷酷的预判。这说明在这场太空竞赛中，商业应用仅仅是表面，最核心、最庞大的利润来源是美国军方的无限预算。那家即将上市的太空巨头早就不仅仅是一个商业公司，它已经成为了美国国家安全体系中不可或缺的底层基础设施。从导弹预警到全球战场通信，军工复合体正在把数以10亿计的美元砸向这条产业链。当你买入这些覆盖了国防创新的太空基金时，你买的不再是某个企业家的梦想，
你买的是一个超级大国为了维持全球霸权而必须付出的国家级预算。这种来自主权信用背书的刚性需求，比任何商业故事都要坚如磐石。再来看看那个总是被大家忽略的隐藏赢家，谷歌的母公司。许多人不知道，他们早在很多年前就是这家太空公司极其重要的早期投资者。根据目前的估值推算，一旦这次上市成功，他们将获得超过1000亿美元的账面巨额浮盈。更重要的是，作为全球最大的数据巨头之一，他们与星链网络之间存在着深度的底层数据交换，与云计算协同。当所有的散户都在为了一个认购配额抢破头的时候，这些真正的资本巨鳄早就已经坐在了宴会厅的主桌上，优雅地品尝着最高级的红酒。所以我们现在把整个逻辑沙盘彻底推演清晰，短期的第1个月，也就是上市前后的极度狂热期。这个阶段，媒体会把情绪推向顶点，散户会陷入极其严重的错失恐惧症，他们会疯狂地抛售手中的其他优质资产，把所有的流动性都集中去追逐那个自带光环的股票代码。这个时候，市场会形成一个极其恐怖的情绪黑洞，而中期的半年内，也就是第一批财报披露，各种内部人士开始寻找漏洞套现的时候，华尔街会通过极其复杂的金融衍生品和做空机制，反手将这些高位接盘的散户进行无情的收割。那些曾经在上市首日暴涨的股价会经历极其惨烈的价值回归。但是站在长达3年甚至5年的长期终局来看，谁才是真正的赢家？是那些在狂风暴雨来临前就已经悄悄埋伏在太空产业链底层的投资者。当火箭发射变成像航空货运一样枯燥但稳定的基础设施时，真正能够持续提供复利回报的是那些掌握了核心通信专利的硬件厂商，是那些提供导航模块的企业，是那些通过各种太空基金打包在一起的国防工业供应商。他们没有2万亿美元的夸张估值，他们的市盈率甚至可能不到20倍，但他们却实打实地赚走了这条产业链上最硬核的利润。讲到这里，我必须要极其严肃地和大家探讨一下我们每个人都无法逃避的人性弱点。为什么明知道高估值的初创公司上市往往是一个陷阱，无数人还是会像飞蛾扑火一样冲进去？归根结底，是我们在为过去的遗憾买单。太多的人因为错过了过去10年电动车的疯狂暴涨，错过了去年人工智能的狂欢，内心里积累了极度的焦虑和不甘。华尔街正是精准地拿捏了你们这种想要一夜暴富、想要一次性挽回所有踏空遗憾的脆弱心理。他们把这次上市包装成一张能够改变命运的头等舱船票，利用你们的焦虑，把你们变成了他们报表上最完美的流动性数字。你必须立刻停止这种自我毁灭的投资冲动。你要明白，在金融市场里，真正的成熟就是学会对那些看似极其诱人，但实际上你根本看不懂底牌的赌局说不。当你能够克制住上市第一天去按那个买入键的冲动时，你就已经战胜了市场上 90% 的盲目参与者。短期的踏空不仅不是一种损失，反而是你为了获得长期稳健财富而必须支付的纪律入场费。我们要做的是做时间的盟友，是做产业链的主人，而不是做一个被情绪操纵的接盘侠。如果你能听到这里，说明你已经具备了跳出散户思维，用机构眼光看待这个世界的潜质。为了确保你在未来这场惊心动魄的太空资本大战中不再迷失方向，请立刻订阅这个频道，为你现在的清醒点赞，并务必开启小铃铛。我会在接下来的每一次异动中，第一时间为你拆解资本的真实意图。最后，在这个2万亿美元的巨大诱惑面前，我想听听你最真实的判断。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你认为在这750亿美元的庞大融资砸向市场后，哪一个极其低调的供应链环节，或者哪一支太空基金将会迎来最疯狂的业绩爆发？写下你的逻辑和投资承诺，我会持续帮你整理并深入挖掘。我们下期见。